掌心阔步，两肘极力向胸内合进，右拳从心口到嘴，从嘴再钻出，抬腿，吸顶肘部，吸顶着肘，落，落拳的时候要快，速度要快，嘿，翘起来，全身要放松。 落地时力量要合，要合劲，头肩肘心挂要合劲，起，走，落，对，转身，起，落，收拾。练龙型要顶向，提高顶向，而且要腰要有束力，要不然呢？ 龙形的基本用法向大家演示一下，走。再来就是对方向我出拳，向我打来，我以这个左手往下截击腿蹬腿，从这个姿势，下面截他的腿，上面打他的额部，然后。 然后往下一插，打在这个位置上，就把它打出去。这就是龙形的基本用法。 大家共同学习十二形拳中的虎形拳，虎形取猛虎的扑食之勇，它主要是垫尾之力。下面，请大家看我演示一下。
用拳拳，主要它是练的这电尾之力，发力于电尾，进起于拥拳，取它的扑实之勇。第一个，要一要灵，进气，一要灵，气要吹。头要弓，头要往前弓，身子要往里进，两肩极力扣进，两膀极力撑进，前足踏，后足蹬。 两手同时上翻，到嘴巴这个地方是连翻、连转带翻加扑，一起出。左手进步要远要快，要沉肩坠肘，尾柳中正，头要向上顶，嘴巴要有向前的一种顶力，往后坐胯。 两臂立撑，腰要挺拔，尾闾这个地方尾闾发劲，所以练虎形的时候，打出这个虎扑，这个转身，头还要上那，一膝和身子一起转过来，向这扑，转身要快。再一个呢，这个扑出去以后，左手的时候，左手左这个左虎扑，左手上右步要快要远。 下面我把虎形的基本用法向朋友们演示一下。刚才两种虎形的用法，上来这一个是我主动进攻，引手，先引手，他的手臂搭到我的手时候，我从他肘下往上穿，进左腿封住他的。 封住他的右腿，在这个位置上，嘿，把他打出去。你看，引手从肘下往上穿，近身，这个位置上，咚，这样打出去。这是虎形的第一个基本用法。第二个，当对方双峰贯耳打我的时候，我两个手往上一分，往上一分，给他把他破解他的动作，然后一近身。 要打他的腹部，因为他是从下往上的力量，所以这个要把他打起来，打飞起来。这样一落，中。这样，中。
行有两种练法，一种是走四个斜角，一种是走六个斜角，也就是大家通常讲的走四门或走六门。现在我向大家演示一下猴形。刚才的猴形是走四个斜角，这个猴形练猴形的时候要头要顶，项要竖，牙齿要扣，目光两个眼光要灵活，所以拳击上讲一目元神，所以重跳要灵敏，不能有着力。他这个尤其算是在猴刀绳，他一个猴挂印，猴挂印猴刀绳，猴挂印，这个精神，猴子的精神要表现出来，这种练法。所以他在这个穿山跳涧的时候，他一个转身，他这一跳，这个腿要抬高，要纵得远。哎，对，这样行，走，身子要往下坐，抽身掌手。哎，走，对，跳，对。转身的时候，这有打上用力，要有后劲。哎，上往圆撑。哎，走，对，抽身掌手，身子要往下坐，手往上掌。走，猴刀绳，猴刀绳的时候，肩膀不要松肩。哎，哎。嗯，哎，对，走跳，重跳要灵活。练猴形的时候，项要顶住，牙齿要扣紧，两眼要集中精神，身法要灵活，这练猴形的要领。下面我向朋友们介绍一下猴形的基本用法。把对方出拳向我打来，我在猴爬杆抓他的脸。这个猴子呢，他都是抓脸吃木吃猴，他的用法都是在上部。哎，然后我提膝，他那个手，我这一打他，那个手要后过来。我提膝，抓住他两个肩，这喉中面那一点，啪，顶他的腹部，然后把他打出去。Thank you.
我们大家一起学习十二行拳中的马行拳。马行主要取它在奔跑当中前冲下跑这个动作，它左右之间循环不断。下面我向大家演示一下马行。马行前臂要极力上往前伸，稍微往回扣，这个力量有往前跑的，取这个马烈马抬蹄啊往下跑人，这种下跑，所以他要伸发要抖手之力，要发那种抖劲，嘿，这种抖力。裸手进步要大要远，裸手要有力，往上提，在这个时候手往上提。提到什么位置呢？提到嘴下巴的位置，然后向下翻转下跑，提，对，再来，重步要远，裸手要快，整齐合一，裸手的时候胯要往下坐，走，裸手坐胯，对，胯要往下坐，抱住劲，全身抱劲，劲在这里抱住，然后两手往上起，到嘴巴下面往下逃，发抖手之力，马有龙的天性，它能翻江倒海之势，它有，所以这个气势一定要在这里表现出来。再一个，它重步的时候一定要远，嘿，要远，不要靠近，不要就在这个地方，一定要往前往远，往下再发力。这时候呢，两肩一定要平，不能歪斜。不能这样歪斜，两手两拳极力向前冲撞，这里稍微有一点弯度，这个右手在左拳的下面一点，他同时往前冲撞，他同时往前冲撞，但是还要有一种后拉的力量，这就马行的基本动作和要领。对方打我的时候出拳打我，我这个手往下挂眼，这是单马型的练法。再一个呢，就是双马型的用法，就是我两手引手往回一挂，再就是形意拳当中讲的出如刚错，回若勾杆，然后一挂以后再打到他这个位置，双拳齐出，就是这是这个动作，走，打在他的这个地位置腹部，这是双马型的用法，一挂，打到这个位置，这就是马型的基本用法。
我和朋友们一起学习十二行中的蛇行。蛇，蛇有拨草之巧，有缠绕之能，它身疏自如，首尾相应。下面我向大家演练一遍。蛇行，它用力要在肩部，手右手往那个右腿的脚后跟插，左手顺着耳朵色上来，要缠绕，这手眼看后手，在这里要发动抖手之力，这要一种抖力，因为这就取蛇，蛇了它的首尾相应，取它的抖力，这样一来往下插的时候，坐要坐下去，尽量往后勾，往前挑。往前抖，这种力量它是缠绕，这是缠绕，这是发力，哎嘿，这种抖力。他们演练的这个蛇形缺乏这个蛇的灵活性，这个蛇是击它的尾巴，它用头来固，击它的头它用手来用尾巴来固，击它的中间它首尾相固，所以它这个蛇形一定要把这个精神要练出来，在这里一弹抖，这个弹抖之力，嘿，这种力量要是这种抖力，是吧，不要僵直，要去掉身上的那种着力，是吧，在这往这一缠，一这一抖，嘿，嘿，这个上部要合，上下内外都要合，都要完整，都要整齐合一。走，对，再来，这个腿不要这个距离不要太远，上部不要太那个，这要全坐盘式，成一种坐盘式。好，走。转身，对，步前步要扣拧过来，后脚要直，要蹬直，对，要这样看后手，他要腰不要弯，起抖，对，这种抖手之力，撑在这个位置上，眼睛看着手的烧劲，看着大拇指的烧劲，哎，收拾。蛇形在锻炼的时候，它的力一般用力在肩，主要是在肩膀上用力。它一种活步，一种死步。刚才大家看到的是死步练法，活步也是劈拳上射，上坐旋转，走，哎，它是这样。死步它是向上上步，一二三，这样出拳出拳。活步呢，它就不是那个了，它是哎，一走。这种就是活步，这就是活步练法。啊，对方向我打来的时候，我手这一领，上步扣住他的后腿，协调。所以蛇形算是肩上用力，就是协调把它打出去了。
共同学习十二行中的鸡形。前面已经介绍过一种鸡形四把，那就是现在鸡形的普遍的练法。现在我向大家介绍的是一种古老的传统练法鸡形，下面请朋友们看我演示一下。鸡形它是劈拳起势，然后左手右手感到左手一起，一起往回裸，裸到胸口时往外翻，右脚提起控珠，控珠提起，手心朝外要成这样，要腿要蹬到极处，蹬到不能蹬的时候，然后再翻转下落，身体要有向下的踏劲。在这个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要顶向，记住那个向鸡斗架的时候那个精神，向要一定要顶起，要顶向，要沉肩坠肘，两肩极力要扣进，手向下翻转时要有那种扑力，速度要快，越快越好，它就出如刚错，这种力量，这就练鸡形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一点。再一个，两手上面裸的时候一定要抱进，抱住，两手抱住进，提到嘴巴下面向外撑，这个劲要合，前手向外撑，后手上向后拉，这种整劲。顶入像，像斗鸡一样，头顶向竖，要有那种鸡斗架的那种精神。所以再一个，他这个腿抬腿的时候，要尽量往前蹬，蹬到极速的时候，没办法蹬的时候，然后两手再错着搓，在裸手的时候，两手一起向上抬，哎，在这个位置，在下巴这个位置，然后再撑住。他双手向我打来的时候，一手向外拨，腿蹬到他腹部，走，这样蹬，啪，就是这个一飞就蹬，这个呢向外化劲，把他的力量破开，抬腿把他蹬出，这就是鸡形的基本用法。
我和朋友们共同学习十二行拳中的雁行。雁行雁子有操水之精，它向水而落，沾水而起，轻灵敏捷，动转无声。下面我把雁行的套路向大家演示一遍。刚才我向大家演示的就是雁行的基本套路。别动别动，这个动作不要这样，到这里这个回首看这个，到这里看肘，手到这个位置上以后看着这个肘，不要看手，看这个肘，然后这个雁子舒侧在这个位置上，精神只要把精神练出来，它轻灵敏捷，不行，这里不要断念。看，这是一个弧形，它轻灵敏捷。哎，对，这是哎，对，对，走，行，雁行主要是练它的雁子三操水。就是要表现出燕子的操水时的那种轻灵敏捷、动转无声的那种灵活的动作，所以说它在这个时候，燕子挥手这个动作要衔接起来，这样做它就能，它在这个地方拉成直线再过来就不对了，要走一个弧形，这个燕子舒侧，这样往前做，再一个下浮的时候要身体定要。身体要尽量往下踏进，守在一条直线上，眼看绝佳，再往前走的时候身子不要站起，不要起，不要有起伏，往下坐住，还是往这来，嘿，这样走它就对了，是吧？身子不要起，燕子操水动作要低，再一个燕子衔泥，要在这儿动作要低，这里要打裆，打他的裆部，嘿，这样收拾。在收拾的时候不要练的刚猛，因为练的没有刚猛的地方，他主要就是灵敏，机灵灵敏，动转无声，要取他这个往前赶，对，走，好，练的分水一起往前一起，啪，哎，对，走，燕子入云，燕子操水，看手，不要往前看，看手，走，燕子衔泥，种出去，对，哎，就当对方向我打来的时候，这个手上挑，这个手打他的肋，然后上步，这个要打他的裆部或者打他的腹部，把他击出。
请大家共同学习十二行拳中的要行。刚才我向大家演示的就是药形，药子有入林之巧，主要是表现在这个方向。药子书身以后它是催身尖一斜，这是药入林，它主要是在这一点上。药入林是吧，再一个药子翻身，药子钻天，这是药子钻天。药子翻身要快，动作要快，上下要协调，动作要快，要把精神抖起来，拧成一力，拧成一个整体。走，身子不稳，步子太大，走，要塑身。要是塑身的时候，两肩要极力扣近，身体要舒，极力扣近，两手极力上钻，外翻，眼睛看到小拇指的中间，要入林。要是入林就要催身入林，这个肩膀要往回一拉。走，要是钻天，你看他身形晃动，就是他重心掌握不稳。他主要是上步的时候，步子应当上在这个位置上，他在这个位置上，所以他本身他就站不住了，他重心没掌握稳。走，要出身。你看他这个重心掌握不稳，他就是这个要塑身的时候，要在这里这个位置要塑身，要入林。走，要钻天翻身。对，要是钻天这个动作要这样做，这个钻拳要钻天，要是翻身在这个位置上这样拉，你看要是钻天，要是翻身，这个动作连贯起来了，精神要抖擞，要达到一种合力，这要提纲顶下，两肩要扣，步子太大，这是绷拳，这45度，前脚要平，小臂要平，要塑身，上前步跟后步，对，极力外转，身子抽身掌手，身子往下坐，手往上起，这要塑身，要入林，他展示学身，身子一斜，在这个位置上，他不能把它练成炮拳。好，练整齐，注意，走，不要停。要钻天，要翻身，走，要塑身，要入林，要钻天，要翻身，走，再来一点，要塑身，要入林，要钻天，要翻身，走，要塑身，要入林，要钻天，要不翻身。好，收拾。要入雷了，就是对方向我面部打来，我手在这里一架，这个地方呢可以用拳也可以用掌，这个一架身子一斜，把对方打出去。当对方用拳打我的时候，一打，我用这个先讲一下，这是要子钻天，在对方后面从右在这里打的时候，要子翻身，再连贯起来做一下，走。
这就是鹞子钻天，这是鹞子翻身，这种用法。哎，这一练的时候就是哎。共同学习十二行中的驼行，下面请大家看我演示一下。要上下协调，周身合成一气，要晃开身形，身形要晃开，要舒展，不要有着力，不要有僵劲，要灵活，身上要有一种弹力。哎，他在站在这里使步的时候，好像就以腰胯带动手足。要以腰胯，全部在腰胯上。做这个动作的时候要收住，到这里胯要收住，这个腿不要这个，是腿还没有拉过来，要胯要吸，两个胯要吸住，要提肛，所以说提肛顶向，向要顶起来，周身合成一气，晃开身形，身形要晃开，这是驼形掌，这在形意拳当中叫驼形掌，就是这种驼形，变成驼形掌以后，朝这右叉。这个臂要上外拧，拧翻撑，向外拧翻撑，轰劲，使得这个力量是轰力，不是这种直力，不是这种直力，是轰力。是向外拧翻，用一种轰力斜出，这是驼形的两臂的动作。当对方出拳打我的时候，我上步用驼形的手是上端外拧，向外拧翻，走这个力量，走到了轰劲，所以它是轰劲斜出，这就是驼形的那个。这个时候我的腰胯用力，形成一种整力，就把它打出去了。这个用法很简单，这就是以轰破直，一拳，中。这一打，因为驼形的手背就是钻拧翻轰，轰劲斜出，
还行，还是鹰的一种，也叫兔符，它全靠两翅的合力来扑捉和打击猎物，一起一落如雷兵电掣，威力无穷。现在我把台形向大家演练一遍。台形主要取它的束尾之能，两拳上端，下翻离果，全身合力向前挤，向上撑，这种发力像台的尾巴一样以两臂带尾，这种发力台形两手上端时全心向里，眼看前方，从两手中间往前看，手要上掌，身子要坐，要这种动作，然后分开，从头上分开，向外撑拧裹，到这个位置上时夹击，两指往前一夹一挤，这种发力是这种力量，不能到这个位置再这样出拳。下面的腿型和劈拳的腿型是一样的，他两手上端，撅向外摆，这里要合，然后分开，两手外分，向下扣，离果舒身，在这个位置上，这种力量，这种合力，全身舒成一团，用这种合力，哎，因为台形，台是他用两个翅膀来打击猎物。所以说要取它这种合力，嘿，这种力量，这两个肘，哎，一架。两手银手打他，他两手在架我的手的时候往下一挪，一挪以后往前起身打他的腹部，这样把他打起，这一架，哎，这样把他打起。还有一种台形的用法呢，要我银手，这边银手，哎，我抄他这个地方，从肘下抄进以后揽住后腰，这样打，这样击他。
其学习十二行中的鹰行、雄行，也叫鹰雄斗志。鹰有捉拿之精，雄有塑像之力，练时全在于两个眼睛。下面我向大家演示一下。向下看的时候他头部低，熊向上看的时候他头部扬，所以说全在两个眼的精神。对，在这钻的时候，这叫熊形，眼睛看着小拇指，小拇指的中间，身子往下坐，抽身掌手，要看一些表现出那种熊的精神。熊向上看，他头部抬，这叫雄行，他两膀用力，两膀极力扣劲，胯往下坐，劲凝成一体，在这里缩成一体，这也叫起钻。行拳章当中讲起钻落翻，也就是雄行和英雄。走，再走，走，再走，转身。对，走。英雄用力在于掌，他这个要用力，要和撅在一条直线上，后手撑开，在这个位置，哎，眼睛看着十字的烧戒，眼睛看着十字的烧戒，要这种精神。起，雄起，对，胯往下坐。劲要抱住，两肩极力扣劲，因为熊的力量主要在于两个胳膊，抱劲，出拳。鹰用力在掌，熊用力在膀，这在一条直线上，撅合手在一条直线上。练鹰形时，用力在于两掌，在于两个手，前手尽力如抓物，后手也如蹬劲。所以说，英雄练习的时候用力在两掌，雄行练雄行的时候，他的力用力在两膀，这两个膀子要极力扣劲，所以要极力扣劲。再一个，练英雄和雄行的时候，一定要两只眼睛要灌注于精神，也就是讲，鹰向视头部低，雄上视头部扬，要掌握这个要领。对方向我打来的时候，我以熊形钻翻破解他的向前的冲击力，然后上步斜打，把他这样打出去了。